我们看这一题，这一题他说苏维哈到饮料店，想要买一杯饮料。那这饮料店哈有什么？有茶类的有三种，咖啡类的有两种，然后呢果汁类的它有三种。那么他说，请问苏维有几种不同的选择？当然就是三加二加三了。哦，啊，这个不能混合了。就是你买一杯哈，你不能说我绿茶跟拿铁混合，不能混合。那不能混合的话呢，那你买一杯的话，就只能单独买清茶或单独买这些。我单独买这些的话，有几种选择呢？只有三种，这两种，这三种，加起来的话，总共有十一种选择。所以买法它有十一种买法。所以这一题哈，答案应该选多少呢？应该选多少？我算错了，这是六，六七八，应该八种，我加起来是八才对，所以答案应该选多少？应该选 B 啊，八种了，哦，不是十一种。